被生困内陆的老挝是怎么逆天改命的？今年4月开通跨境客运业务以来，澜沧号成了最显眼的国际网红，前往万象打卡的中外游客激增。要知道，曾经老挝的铁路长度仅只有 3.5 公里，还不够我国的高铁跑1分钟。不到2年的时间，老挝因为铁路实现了跟外界更广泛的通联，这对于老挝的发展说是逆天改命也不为过。中国为什么要如此慷慨地帮助老挝建铁路呢？这对于咱们自己来说有什么意义呢？在中南半岛，老挝的国土面积超过了23万平方公里，和我国一个中等大小的省份差不多。我国的大部分省份都已经通了动车，而老挝作为一个国家，从1945年独立以来，竟然连一条铁路都没有。唯一的一段铁路只从泰国边境延伸到了万象南郊，这段仅有 3.5 公里的线路，或许还是前殖民时期的遗留物，以至于在全球所有有铁路的国家中，老挝排在倒数第4。在东南亚地区，老挝是唯一一个没有出海口的内陆国家，跟其他能够发展海运的国家比起来，原本就已经存在差距，而又因为长期没有铁路，所有的陆路运输全靠公路，以致老挝的发展长期停滞不前。据以前在老挝的商人所说，仅一车的货，走走停停就得15天左右，时间长不说，运输成本还高。而中老铁路通车之后国内的货3天就能到达万象了。除了经贸货运之外，铁路延伸到老挝腹地，还带动了当地旅游业的蓬勃发展。尤其是对老挝人来说，铁路带来的变化是日新月异的。也正因为如此，老挝此前无论如何也要促进这条铁路线的建设与开通。全长1035公里的中老铁路一共分为3大段，第一段昆明到玉溪，第二段玉溪到磨憨，在我国云南境内，线路总长度超过了580公里。第3段则是由边境的磨憨连接到万象，全长418公里。位于老挝北部的嘎西是一个四面环山的盆地地区，在中老铁路建设之初，嘎西人就已经在工地上找到各种工作了。从铁路的建设到后勤保障都需要人，嘎西人靠着这些就业岗位赚到了以往不敢想象的收入。其中一名叫杨侃西马拉的本地人表示，以前她和丈夫每年种辣椒只能挣到1000多万基普，折合人民币7800元左右。而自从在工地上班后杨侃一个人1年的收入就将近2000万基普，这比以往他全家1年的收入还要多。像杨侃这样的人不在少数，还有更多的嘎西人靠中老铁路走向更远的地方，见识到了更广阔的世界。对于当地的居民来说，中老铁路让他们赚到了更多的金钱，还给了他们一个见识世界的机会。但是中老铁路带来的可不止这么多。中老铁路建设完成，对老挝来说是一个翻身的好机会。以往商人公路货运的时间都在2周以上，但随着2021年底铁路开通运营以来货运的时间大大缩短。范立刚在广州从事热带水果生意，中老铁路的开通让他公司售出的榴莲新鲜度非常高。他表示，假如你此刻身处广州，无论是去超市还是到农贸市场看到的榴莲，绝对都是最新鲜的。从出产地泰国的树上摘下到万象这段距离由公路运输，万象到昆明可以经中老铁路的蓝妹快线货运业务发送。这样一来，一个榴莲从泰国运到昆明已经提速到了4天。因为速度变快了，范立刚才敢向下游的销售商保证榴莲的品质。以前没有铁路的时候由于运输成本的限制，公司的业务只局限于广东一地。随着货运量和品质双双得到保证，范立刚下一步已经瞄向了贵州、成都等西南市场。中铁联集在昆明的负责人徐超表示，今年7、82个月份，榴莲、山竹之类的热带水果日均运达昆明的数量都在300吨左右。除了热带水果，地处中南半岛的老挝也是橡胶的产地。位于老挝北部勐南县的一家橡胶企业，以往运往中国的货物都靠汽车，单次运输量少，成本还高。而今靠着铁路大批量发货，每吨的运输成本能省下不少。对于企业的长期发展来说，这是一个非常值得兴奋的消息。从老挝运到国内的有橡胶、热带水果以及其他农副产品，而从国内发往老挝的则是电子产品、农资以及各种百货物资。和以前相比，跨境贸易不但提速了，还激活了铁路沿线的各种商贸发展。根据昆明铁路局的统计，截至到今年8月，铁路跨境贸易货物运输已经超过了450万吨。除了跨境贸易和物流，铁路的客运也在持续增长，中老铁路的名号也因此增加了。
2019年以前，老挝国内的客运63%靠公路运输，货运量更是超90%。而且老挝长期发展缓慢，哪怕是运输主力的公路，硬化路段也只维持在23%的水平。除了这些，日常还要频繁遭受洪水、山体滑坡的侵袭，很多路段也会因此被封锁。中老铁路的开通以后这些尴尬的运输局面也就不复存在。以万象到琅勃拉邦之间的距离为例，以前坐汽车至少需要6个小时，而如今坐火车只需2个小时。琅勃拉邦作为世界遗产名录上的知名旅游地，随着铁路的开通，大大便利了游客的出行需求。而且不单单是琅勃拉邦，整条铁路沿线的风光都是极好的旅游资源。老挝的不少商人都嗅到了其中的商机。根据铁路运营方面的统计显示，今年4月开通跨境客运以来，累计运送的国内外旅客超过了5万人。这些旅客来自于49个国家和地区。从7月份开始，中老铁路又进行了新的运行调整。昆明到万象之间的客运列车运行时间由原先的10小时30分钟缩短到了9小时26分，从无到有，从慢到快。可以预见的是，未来穿梭在中老铁路线上的客货运车会更繁忙。老挝完成了从没有铁路到拥有跨境国际铁路的跃升，带动整体经济发展的同时，铁路运营上的各种人才培养也在我国的帮助下展开了。以往老挝没有铁路，自然也就没有铁路方面的职业化教育。在建设铁路期间，我国在万象还帮助他们建设了第一所铁道职业技术学院。截止到今年7月底，第一批40名铁路教育方面的老师已经在昆明完成了专业知识的学习。这40人就像是种子，未来在老挝的铁路教育上将生根发芽，开枝散叶。除此之外，我国也一直在帮助老挝培养各类专业的铁路技术人才。截至到今年，已经有500多名老挝铁路职工能够上岗工作了。他们分布在铁路系统的各个方面，有的是司乘人员，有的是线路运营维护人员。从推动区域经济发展到铁路运营领域的全技能学习掌握，还有铁路沿线的老挝儿童，在看到一列列风驰电掣的火车经过时，对远方产生的无限想象。一条铁路线的开通运营带来的变化是全方位的。所以说中老铁路更大的发展在未来，在明天，在一辆辆列车不断的穿梭中。每天嗨科普，我是闪电哥，咱们下期见。